我今年30岁。我来自中国，我叫大黑，这是我第一次来塞尔维亚。I'm Black from China. I'm 30 years old. This is my first living Belgrade, Serbia. Yeah. 我之前在北京，然后我在北京生活了10年，然后我一直从事着工作是在时尚行业，然后我会在北京就是很开心，因为它毕竟是中国最大的一个城市，然后你能够学习到很多，然后你也能在工作当中得到很多乐趣，然后你也有很多志趣相投的朋友，对，然后跟我在一起。为什么来贝尔格莱德的原因是因为，首先，今年我已经30岁了，我希望在我30岁的时候，我能够去挑战自己，然后我想重新出国创业，这也是我第一次创业，然后我希望换一个非常非常不一样的一个人生。其实还是要再说一下，我来这边创业，然后我选择开一家店，然后我希望能在这家店有我生活的痕迹，就像我会在店里面卖藏香，它是来自于西藏，是来自于我的老家，因为我从小就会用这个东西，所以我相信它，然后我也很喜欢用，我的所有的家里面人，我的爷爷奶奶，我的爸爸妈妈，我们都很爱用，所以我相信这个产品，因为它给了我很多温暖，然后也给了我很多力量，所以我觉得在这儿卖这个产品是一个非常好的点子，而且这里没有藏族人，也没有人在卖藏香，所以首先我是很希望把我家乡的产品能够带到贝尔格莱德，然后并且其实我已经营业了快2周了，然后大家都很喜欢这个味道，然后所以就像 Sam 你跟我讲，我在塞尔维亚未来的计划是什么？我希望是能够把很多好的家乡的藏香，属于我家乡的味道带给大家，然后并且我也有很多像在店里面，我也会有很多我中国的艺术家朋友、音乐家朋友，我也希望把他们的艺术作品、把他们的观念，还有把我音乐人的朋友他们创造出来的音乐，也能够在塞尔维亚一个它即使很小的一个空间，但是能有一些表达出来的声音，也能够带给贝尔格莱德非常酷的年轻人们，也让他们能够看到这些东西。首先，其实藏香就是从小家里面爱用香，是因为家里面是有这个习惯。其实每天早上起来之后，因为我的老家在乡下，所以我们每天早上起来之后，我们有非常大的院子，然后家里面人就会烧好炭火，然后放在一个巨大的铁的盆里面，然后我们会用铁丝把它穿起来，然后像一个灯笼一样，然后把所有的香料撒在烧好的炭火上面。那其实也有的是炭火，也有的是牛粪，然后动物的粪便，然后就是把它撒上去，然后整个每天早上起来就会环绕在一大片非常大的白色的烟雾当中，然后你就会被那个味道给熏醒，因为年纪大的人们都会起得比小孩要早，所以我们一定都是会被这个味道给熏醒来，这样就意味着我的一天就开始了。包括像如果村子里面或者说是家里面人有人去世的话，这也是我们就是必须要用香的一个时刻。包括像我是藏族人，我信仰的是佛教，所以其实在宗教当中更多的也会去使用到香的这个东西，它无时不刻的在我的生活当中出现。哗哗呜，这个时候首先我来到贝尔格莱德之后呢，找店面其实是非常困难的。其实对于很多我们现在能在街上看到的大家都想开店的人来讲，其实找到一个很好的店面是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我很幸运，其实这家店铺之前就是上一个商铺他们退租了之后，然后当天他们就贴起来了对外出租的信息。那我的朋友，我非常非常好，跟我一起来贝尔格莱德的朋友，然后他就告诉我，因为他去买菜，他告诉我，他说这里有一家店，而且是在非常好的一个十字路口的一个头上，然后他说你要租下来，
这是一个意外惊喜，因为其实我朋友他找店面已经找了3-4个月了，但那个时候其实我是在他之后来的贝尔格莱德，我可能都没有开始找店面，我就已经拥有到了这个店铺。然后那个时候其实这家店铺一定是一个意外的惊喜，我非常幸运，就是然后我找到了一个很好的地段。然后当时我看到这个房间的时候，它其实全部都是一个绿色的一个墙面，但是非常非常好的一点是，这家店面它不仅位置好，它还有一个地下的一个 B1的一个位置，这完全是可以做我的仓库的。然后同时我还可以在底下办公，那其实它是非常满足我的需求。首先它没有很大，其次它还有一个仓库，我又省了一个租仓库的钱，所以这个完全就是太幸运了。然后当我找到这个店铺的时候，我就第一时间联系了在伦敦的我的非常好的朋友，他是学建筑设计的，我就跟他讲说，我说我现在要开一家店，而且我已经租到了店面了，所以我想请你帮我来设计整个室内的空间。然后他听到之后他也非常开心，然后他说我愿意帮你，我可以跟你一起去做这个项目。然后我说 OK， 然后他就把设计图都发给我，然后我们共同探讨一下。首先我也跟他讲了，我说我可能想要这种木头的颜色，然后想要这种裸露的石头的颜色，然后所以我肯定会把以前绿色的这些墙面全部都给铲掉。然后我们一起商讨，然后最后决定了这个设计方案，然后到这家店，其实从设计图出来之后，我就因为那个时候我还是想节省一些预算，然后并且其实这毕竟是我第一次创业，所以我就特别想自己亲手去创造这家店。从开始我就希望这个商店像一个小 baby 一样，就是一切是从新开始的。然后所有的墙面，其实我也跟房东商量好了，我说可不可以把它改造成这个样子。房东人也很好，他就是我旁边邻居的老板，然后同时也是我的房东，然后人非常好，他非常支持我的设计方案，然后他也非常感兴趣我要就是从事的这个我要销售的这些线香的这些事业，他也非常感兴趣，然后就一拍即合。我有很好的我很幸运我找到一个很好的店面，我也很幸运我有一个非常支持我去做设计的一个房东，然后我也非常幸运我有一个非常愿意帮助我的朋友。然后到现在其实这些都是我自己亲力亲为，包括我的朋友 Luna 也是，就是来到塞尔维亚之后，其实这家店是我们一起搭建起来的。之后呢，其实因为刚才也说过了，我有很多中国的艺术家朋友，我也有很多中国的音乐人的朋友，然后其实从一开始的时候也是在一个规划之内。那么我希望他们能够来到塞尔维亚，其实在这样一个小的空间是可以去做一些表演，包括 workshop。然后因为我的朋友们都非常有趣，他们也是在中国也都是非常有名的音乐人，非常有名的艺术家，所以其实我觉得接下来其实包括我跟我的合作伙伴 Luna 一起想象这家空间其实以后也可以更多的成为一种文化的一种交流的地方。这个是我们所要期望的，但是其实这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我们是很想把它这个给做下来。哇，除了这个之后，可能最喜欢的是灯吧，而且它也很便宜，就是又便宜又能满足我的需求，然后同时它看起来就很酷，它没有那么，同时还很智能。现在在店里肯定是我最重要的工作，因为这家店也刚刚开始，它落地起来，而且其实从开业我们现在也不到2周的时间，所以其实我应该把更多的时间花在 White Egg 上面。但是像你说的，其实fashion 可能是年轻的时候我很感兴趣的一件事情，然后但现在我没有对 fashion 不感兴趣了，但是其实这件事情在我的生活当中没有那么重要了。但是我现在也会去看最新的 fashion show， 但是我可能不会像年轻的时候去买它了。但是其实依然我对时尚是有兴趣的，但是它其实可以不用成为我的一种工作了然后但是我现在因为我也在做 performance art，
所以其实在中国还会有一些表演，因为其实在上周的时候，我们的 Art Label 在北京，然后也刚刚表演完。其实这部分也是依然会做的，它同样也是我的爱好。但其实像开这样一家店，其实对我来讲，它更多的是能够去挣钱，同时也能去把我的兴趣和爱好融入到这家店里面，它同时让我工作起来又很快乐，同时呢我还能够挣到钱。当然我还是会有其他的爱好。整个所有的设计的工作，然后我也是请了一个非常非常专业的，同时也是我在北京最好的一个朋友，然后他的名字叫月月。然后呢他非常非常的优秀。当我夏天的时候，我跟他讲说我要开一家商店，这个时候我已经租到了这家店面，然后我说我非常想请你来做我整个店铺的视觉的部分。然后他说他那个时候正好在法国蒙特参加一个动画电影节，他非常优秀，并且也获了一个奖。然后他说他很感兴趣，当时我就跟他讲说 OK， 那我给你买机票，然后你就飞过来，你来塞尔维亚，你来贝尔格莱德，我们一起把所有的前期的视觉的部分全部都做完。然后他就非常好，然后那天他就来了之后他还误机了，我就给他买了一张新的机票，然后他飞过来了。然后他速度非常快，我们其实从构思到所有东西落地，我们就花了3天的时间，我们把整个前期的所有的视觉的部分，然后字体的部分，然后我们就全部做完了。而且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已经连产品的设计部分都已经做完了。其实就是他来到贝尔格莱德之后效率非常高，对，因为他非常专业，然后他也非常有审美，所以其实跟他沟通起来非常快，我们的沟通是非常快速的，然后并且执行起来也很快。包括像 Instagram 里面我们所有用到的图，其实一开始虽然现在我只有和店铺里面只有和 Luna 在一起，但其实 White Egg 还有其他的同事，像我的设计的我主要负责设计的朋友他叫月月，然后还有一个是主要负责产品的，他叫袁喜，然后同样还有另一位设计师，然后他也是帮我负责其他产品的设计师，然后他叫黄俊我忘记了。对，其实从一开始我觉得大家的配合都非常默契，因为其实我们之前也都有过工作的来往，所以其实沟通起来非常快速。那么其实当我有一些想法的时候，我就会告诉他，首先我们要开始卖藏香了，然后我要表达的是一个什么概念，并且藏香它也有一些文化的差异。那当进入贝尔格莱德的市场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变化？然后其实这样我把我的想法告诉给我其他的工作伙伴之后，那么大家就也能很快速的去理解我，并且大家的审美也是一致的。那这样子其实所有都碰到一起之后，其实所有的工作都非常快，并且我们是一个很小的团队，我们没有特别一层一层的沟通的屏障，所以只要我有的想法告诉大家，大家做好，然后我就觉得就好了，那其实这个效率就非常高。然后我是非常非常信任我的合作伙伴，就这些都是来自非常优秀的我中国的同事，然后一起帮助我完成的商品和作品。最开始我们在想说，就是我们要开一家店，然后取什么名字。那其实对于名字来讲，我觉得这是对一家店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因为你要告诉这个新的城市你是谁。其实对于 White Egg 来讲，其实是对于我来讲是告诉贝尔格莱德我是谁。所以我特别喜欢这个问题。首先第一个，我是希望它是一个非常极简的，同时是能够让大家充满不同想象的，然后同时它又有就是这样一个对称的图形，然后其实又是在我的文化当中又是非常神圣的。那么其实就综合来看，就是蛋的寓意又非常好，它意味着生命，意味着一个重生。那对于我来讲，其实我之前也写过一篇散文，然后我也在文中我也告诉，就是我就写下来，其实对于我来讲，30岁是我一个新的开始。其实我好像完全就是把过去的自己给放在了北京，然后在贝尔格莱德是一个新的自己。然后那么其实这个蛋也意味着是一种新的出生，新的开始。对于我来讲，
就是这意味着一个全新的开始，同时它包含了这么就非常非常美好的一个意义。所以其实我是非常同时也是跟朋友聊天，我们聊起来说哇，有一个 white 一个 egg 的 emoji， 然后哇哦酷，而且它很简单。然后我说那我们就用这个，也非常快，然后我们就决定要用这个。I hope you every day come here